OK，大家好，今天的话，这个 WinMax 3的这个内测机已经到了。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直接进入这个拆机模式。因为这个是内测机啊，它跟量产机最终会有些许不同，所以说大家请注意啊，这个大家可以参考观察一下就好了。看一下这一个小盒子，它是分开装的啊，它是一个风扇模块，后面写的是 G163801 Fan。放一旁，盒子咱们先给它拿开，打开这个整体的盒子啊，这个盒子很大。打开之后就看得到这个主机。OK， 主机我们从这个包装袋里面拿出来。哎呀妈呀，是挺大的。咱们给它先放在一旁。看下底下有什么？挡板，这是什么东西？这是一个铝合金制的一个磁吸挡板，用来盖住那个电池插槽接口的。等会我们看一下它有什么作用。放一旁，盒子放一旁。再往下，这是什么？说明书，不用看系列啊，扔一旁。再看这是什么？有两个图标，一个是一个类似于一个电池的料带线，但这个线后面是取消了，所以它是没有的。这边是一个电源的充电线，所以说它这里面是一根线啊，但我不知道量产的会不会改掉这个盒子啊，可能会改的啊，因为这里面有一半是空的，可以看到没有？这个线的话没什么好看的啊，就是一个比较普通的电源线。这边是适配器，打开看一下。适配器的话，生产公司是东广市奥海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啊，有 CE 的认证 ，FC 的认证，也有3C 认证，啥都有，没啥问题。然后功率的话是出力啊，20伏的一个9安180瓦还是啊，跟Win5好像是一样的180瓦。好了，这个的话咱们也不多看，这个很常规。我们就来看一下那个主机啊，主要是好，把这些先放一旁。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主机。这个电池模块是装上去的啊，咱们一个一个模块来啊。现在先是主机，我们把主机先放一旁。先来看这几个模块。这是电子秤，咱们放着，一个一个过目啊。先来看这个模块，两边有磁铁，放上去称的时候要注意避开磁铁啊。41克，那么它的主要作用的话就是吸附到这个位置啊，看一下啊。好，看到没有？吸上去。这里然后做了一个小的一个沟槽，可以用来提供给它抠出来，看到了吧？那么这个是这样一个盖板，41克。好，我们把它放一旁。这个就是一个纯铝合金制的啊，两边下洗了一个槽，放了2块这个铝铁硼的一个磁铁，其他的没有什么特别的，铝合金阳讲化的。再看一下这个风扇模块，144.7克啊，144.8克，这个是它的风扇模块，里面有2把风扇，等我们打开看看。电池模块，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电池模块的一个参数，它的额定容量是 97.53 瓦时，标称电压 15.48 伏。OK， 同样这个内测机的这个上面是没有 3C 标识的，那么它的量产机上应该是会有的，可能这里有一个空位置啊，就是留给 3C 的啊，这个要注意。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盖板的安装位，它是一个插入式的一个滑槽啊，看到了吧？也就是在这个模块风扇模块上，它也是可以放进去的。所以说我们把这个盖板取走的话，电池的净重是 414.9 克，这2个盖板的话有19克，铁质的。那咱们把这个盖板给放回去。但值得注意的是，
这种结构它这个地方毕竟是会有一个摩擦在里头的，所以说可以看到这个盖板如果长期经过摩擦的话，它应该是会出现一些擦痕。 OK， 因为这上面它毕竟做的是漆面啊。这里应该是有磁铁的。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风扇模块啊，这边上是贴了一个什么胶带，咱们给它撕掉，直接撕掉。这个是贴来干什么的？什么材料的？我不确定它有没有作用啊，有点像某种贴来就是起到一个自润滑作用的。如果撕掉以后，这个也有，我看看啊，把这边撕掉。好，看来还挺重要啊，它起到了一个自润滑的作用。如果我给它撕了的话，自己可以给它贴这个比较薄的铁氟龙这个胶带也可以啊，这个润滑比这个还好一点。那么不管它，咱们继续看一下。经过了一番折腾，我发现这玩意儿拆不开，应该是采用了那个所谓的就是卡扣的固定方式。如果要强行拆开的话，可能会造成它的损坏，所以说我不拆了。咱们把螺丝装回去啊。3个螺丝都是 M1.4 的小螺丝。好，那这个模块的话，咱们就先不看它了，我们先给它放到一旁。我们直接来看这个主机啊，因为我看了一下这个电池模块，基本上也是拆不了的。这种东西的话，拆开的话，基本上就面临一个外壳报废的一个问题啊。其实我们可以等会儿看一下它里面的那个电器的一个布局，应该是这样的，4块。等会儿我们可以用热成像看一下。好，我们直接来看这个主机这边，正面的 A 壳，哎呦，哇，屏幕这个转折力度好大呀，哇，阻力挺高的。然后这边是它的一个放那个电池还有这个散热模块的一个腔体啊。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螺丝的一个构造，这顶上有1、2、3、4，有4个，边上没有。底部的话，这里面有1、2、3个，加上这2个6个，5个。那我们给它拆掉，把这个标签先撕掉。直接把它给拆下来，给它抠掉。等会儿用酒精稍微给它清洁一下这个地方。这4个的话都是 M1.4×3的螺丝啊，全部给它卸掉。然后底部这个腔体里面卸掉。底下的话是长一点的啊，应该乘4的，1.4×4的螺丝。边上的，那么这个跟顶部的是一样的规格。好，那么卸掉之后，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打开。OK， 这还有2个。好，也是短螺丝，只有底下这里面的3个是长的。再把这2个拆下来，这边也是。行，基本上的话应该没有螺丝了。哦，螺丝拆掉之后很容易就打开了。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后盖啊，这地方是一个泡棉，中间这个地方也有一个泡棉，这个是用来密封风道的，看起来做密封风道的一个设计啊，可以看到。
底部这里的话有这个进风口，从这个塑料外壳这个地方进去，然后进行一个吹风啊。这里的话是这个磁铁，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磁铁的话是用了一个这样的一个结构把固定这里头，我们可以拿下来看。这是一个透明的一个塑料件，然后这个磁铁也太大了吧，这么大，而且似乎这还是一个定制化的，因为它是有个凸台的，这样的话能够增强它的磁力，磁力很强。咱们给它放回去，可以看到左右的结构是一样的啊，咱们给它装上去。OK， 那么这个是它的一个后盖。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塑料后盖它有多重啊？电子称一下，看不到，74克，这个是后盖的重量。好，我们把后盖给拿一旁。我们来看一下内部。内部的话，我们可以打开就看到了，这边有个 SSD。上面写了 AIMX 388加64GB 加 2TB 啊，黑色。然后把这个硬盘给它卸下来，放到一旁。硬盘这是品牌用的还是西部数据吗？凯霞的。我们继续来看一下里面啊。可以看到这边的话有一个巨大的散热模组，哇，这个鳍片好长啊！看到这个鳍片没有？咱们把这个胶带给它撕下来，看得更清楚一些。哇，这么长的鳍片！我去拿一个 Win5 的模组过来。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一个 GPD Win5 的一个散热模组，我们来跟这个 WinMax 进行一个对比啊。同样的，我们把这个都给它撕开，因为这上面风扇是一个型号的。单纯的看模组啊，看下这个鳍片的长度，大家看到了吗？这一节都是长出来的。然后鳍片的密度的话，整体来说，因为它的覆盖2个风扇，它中间的这个也就是留白区域的话，就这么小一点点，用来提供给这个辅助散热模块进行一个散热。而 Win5 的话，左右空间就比较大，因为它中间有一个 DC 的一个接口模块在中间的。好，咱们把风扇取下来。跟 Win5 的是一模一样的啊，一个规格的，同型号。OK， 咱把这个风扇放一旁，另外一边的风扇也卸下来。接口在这个地方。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底下的散热模组，这里它加了一组特别的一个散热，这里一组小的这个薄的鳍片啊，给供电进行了一个散热。那么在使用辅助散热模块的时候，能够对这个供电的话是能够起到一个有效的一个散热。咱们继续往下拆，看一下这个端口这个地方，2个螺丝，咱们给它卸了。搞定。好，我们卸下来以后，我们可以看到底下的话是它的那个电池插座，上面3个 Pongo pin 的话，这个基座我们可以看到上面写了，第一个是 VCC 兼 D， 然后这个是 PWM， 那么这个是它的一个线序在这个顶上。那么我们可以把这个线的话是可以拔下来啊，在上头。那么也就是这个插板的话，还提供了这个电池的一个数据 ，BMS 数据的话也是从这走的。可以看到这里有，电池的几个 I/O 引脚也在上头，也是靠这一根线给主板进行一个通讯。那么咱们给它放一旁。那么这一头线的话，因为它是焊死的，取不下来，所以说我们就让它挂在上头。然后我们再接下来继续往下拆。这里的话是它的 BIOS 电池，咱们抠下来看看。哎呀，有点紧呢。用来储存它的 BIOS 的一个信息的一个供电电池。
规格的是2032了啊。那么这个先不管，我们先给它放在这儿，因为它这个是那个啥贴在上头的，不好取下来。咱们来看一下，这里有个排线，还不知道是什么，我们一点一点往下拆，把散热模组先拆下来。散热模组的还是4个螺丝，咱们给它拧下来。OK， 底下有2个螺丝，同样拧下来。上面4个短的，底下2个长的。那么这里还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塑料的一个固定件儿，那么可以看到是一个注塑的一个材料啊，还是比较韧的，这样一个固定件去固定这样底下的这样一个散热模组啊，咱们给它放一旁。那我们把这个散热模组给拿起来，摇晃2下，哎呀，粘得挺紧的，再摇一下。好，取下来了。看一下这个散热模组应该用的是相面片，也就是这个模组它自带的一个相面片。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次它模组的一些变化，对比Win5的话有哪些不一样的地方。咱们先把上面的硅脂给擦掉，给它清理一下。好，我们纯来看这个模组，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重量。这个散热模组上面有2片这个导热的这个硅脂条，咱们先给它抠下来，放一旁。看一下重量，128.9克。我们看一下Win5的这个纯模组的一个重量，118克。那么它的Win5的基础上是重了一些，因为显而易见，这个鳍片它变得更长，底下加了一个鳍片，然后呢，顶上这里加了这样一个金属片，把这个鳍片给固定焊接的，可以看到它这个地方。因为这个鳍片它相当于是做了这样一个台阶，把这个整个热管给咬合在里面的，可以看到。这个相比Win5来说的话，这个地方还是有改进的，也有可能是为了适配它这个 WinMax 的一个结构所做的。这样的话，你就可以靠那个外置的一个风扇模组给它做一个更好的一个内部的一个增强散热。OK， 底下的这个鳍片同样也是使用散热模组的时候，能够有效的给它增强散热。那么我们把这个散热模组给它放一旁，我们继续来看一下主机。咱们先把这个硅脂给清一下啊。好，这几个硅脂垫底下的话，那么就是它的一个闪存芯片，内存就是我们看看是什么型号。这个是美光的啊，美光的什么型号？D8DKH 啊。那我们继续往下拆，我们来看一下它扳机，把扳机给卸下来。这次扳机有3个螺丝，提起来看一下，它的线好像是在更底下，在更底下的位置，所以说现在还拿不起来。我们继续要把其他地方给卸下来，才好去把这个扳机拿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扳机的这个排线在这个地方啊。那我们继续拆解啊，这是它的2个天线啊，咱们把这个地方能看到螺丝的先给它卸了再说。哦，这东西2个螺丝固定吗？这么大一个，取下它的2根天线，也就是它的主副天线呢，全都在这个模组上了。我们看看这边是什么？哦，这就是个塑料盖儿，塑料盖上有2个天线，然后有个电池。这玩意儿有多重啊？我看看，70，10克。行，咱们给它放一旁，继续看一下里面的内容。这里有2个线，有个插座。那么这个的话应该是喇叭的一个接口啊。现在我们继续往下看一下哪个地方可以拆。这个地方
这个排线可以调起来。那么这是啥？好，我们可以从这个地方看到它这个小板，研发机它做的是一个1715的一个 SD，1517的 SD 啊，但是量产机的话会改成这个 TF 卡槽，比较小，也就是这个接口的这个只是小板不一样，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接口这个位置啊，其实还是1517的插座口啊，也许这个后面量产机可能会做一个更改。那么我们看到这个底下的话，这里的话是键盘的排线，咱们给它调起来。好，键盘排线的话，从这个地方给它抠起来。这里有个小排线，咱们先不管它干啥的，先给它拔掉。同样，这里也有个小排线，拔掉。这边的话是频线，频线到这里做了一个提手，这个比之前好啊，有这个提手一拉就起来了。之前那个的话要使用镊子从两边抬。那我们再看一下还有哪地方有排线，那么在这个地方还有一组排线，取出去，这里还有一个排线。那么这个排线呢是指纹键啊，在边上的，这个我已经看到了，电源键加指纹。那我们再继续往下深入拆解一下，我们现在的话应该要取它的主板啊，因为这个地方还可以看到有一个2230的一个插槽。咱们来取主板，卸它螺丝，看到螺丝就拧就好了。因为这个螺丝的规格啊，就那么几个，全部是 M1.4 的。我目前还没有看到 M1.4 之外的其他螺丝啊，顶多就是长度不一样。围着这个主板一圈拆螺丝。好，这个地方呢有这样一个这个线呢，这个应该是 USB 的嘛？你看这个排线被顶一下就被拉出来了，它是插座在这底下了，不过这个影响不大。还是同样的一个霍尔班机，上面是磁铁，但这次这个磁铁做了这样一个保护，其实我觉得很好的。这个跟之前问我是一样的，在迷你上那个时候这个磁铁它是会掉的。好，这里有弹簧、微动开关，扳机放一旁。继续拆它的主板，弹簧掉了，咱们把它放回去。继续看哪里有螺丝啊？有螺丝，见螺丝就拆就对了。很多啊，这个螺丝真的很多。这两个大品头，一个短的螺丝是装这个指纹的一个功能的。咱们继续往里面看，还有没有螺丝？检查一下。好像是没有了啊。咱们看一下这个主板怎么能给它拿起来。OK， 这还有一个。也就是第一次拆，如果你不知道它螺丝在哪儿的时候，就这样稍微试探着拆啊，千万不可大力出奇迹啊。为什么这种主板不好拿出来？因为它两头是顶边的，知道吧？两头顶边的它就没那么容易拿出来，所以说我们要稍微试探着往外取，一定要稍微试探着啊，切记不能大力出奇迹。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哪里有地方卡住了，为什么会卡住？一步一步来看一下啊。好，取出来了。它其实只是这个地方卡得太死了，并没有东西给它卡住。那么这个是它的一个主板。主板我们待会儿再看。取下它的指纹键，它电源键其实在主板上了啊，在这儿。把主机放一旁，咱们来看一下它的主板。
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供电，1、2、3、4、5、6、7、8、9、10、11、12、13、14项供电。MOS 管的话是什么型号？看不清啊。哇，这太小了，我这个肉眼看不清。MPTT8744的一个 MOS 管啊。然后这边的话是它的网卡，在这个地方，键盘的一个排线。这边这个小的是什么东西啊？暂时有可能是背光的，这两个，这个小的应该可能是背光的。我还没有仔细研究它过这块主板啊。这边的话，两 USB-A、USB-C 的接口，这里也有一个排线。看一下背面，可以看到这两个的话，比较粗的线的话，应该是人工焊接的，这里还有松香在上头。然后这个 Type-C 口的话，这里还做了一个点胶。扬声器的话，麦克风在这个位置，看到吧？是一个麦克风啊。那么在这个位置，它也相当于它是靠正面收音，所以说还好，有一个这样的一个硅胶的一个保护盖。这里是BIOS 的复位键，在这个耳机的旁边。这里写了 Reset。这边的话是 HDMI 的一个接口。主板的尺寸比 Win5 确实是大了非常多，我们对比一下。那么这是一个 Win5 的主板，高度整体是差不多，但是长了一截。OK， 看到了吧？长了一截，也就是从这个地方耳机口开始，这边是长了一截。那么这个是 Win5 的一个主板。好，主板那我们就看到这个地方吧。看一下多重。142克。把主板放好。我们继续来看一下底下的内容。两个扬声器，看一下这个扬声器啊。这个喇叭 box 上还写了一个 GPD XR， 这边的话它却没有。拿起来看一下，这边是不是应该写一个 GPD-X Left L 啊？那么这是它的两个腔体喇叭。行，放一旁。再往下拆，我们来看一下它锁键盘的一个结构。可以看到正面这个背面这些螺丝的话，应该是锁正面那个固定框的，所以说它的这边的这个铝合金框的一个部件是靠这样一个反锁的一个结构把它锁住，然后把键盘给固定在里头。行。然后这个地方的话，同样是贴了这个多孔真空硅的一个材料的应用啊。准确来说，它也是为了用来遮挡那个触摸板跟主板的一个热量，然后能让触摸板的热量稍微更低一点。那么这个咱们就憋死它了，这个东西一撕的话掉粉，而且是很细小的粉末，吸进去也不好。这边的话是它的那个手柄的主板啊，可以看到手柄的附件。包括这边这个手柄的附件，它全部都是靠这样一个几个小板连接。那么这是它的扳机，哇塞，这底下的排线可真多啊！从这一块小板排线一直延伸到这边，触摸板在上面，手柄在上面，然后这1、2、3、4这些部件的板子全部是靠这个 FPCB 连接的啊。然后这旁边两个振动器那就不看了，从迷你2023款到现在一样了。
都是这个 Razor 线性马达，没有变过感觉，只是它的位置变来变去的啊。转轴的话，相对来说，多了3个螺丝，这个比那个结构跟那个温迷你是一样的，只不过是做的更大了。其他的倒是也还好了，没有特别值得要去看的地方。这边的话就是屏幕、转轴，还有这个摄像头。摄像头的线的话，那么在这儿可以看到4pin的，那么是一个 USB 的一个摄像头。然后顶上这里看到它有2个这个胶垫，这次是把胶垫给做到了这个 A 面上啊，去接触这个缓冲啊，在这两个小条。行，那么基本上拆到这儿的话，我觉得也没有什么特别再需要继续拆下去的了，基本上都看到了。拆下去的话也是这个取出来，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包括这些 LED 灯啊，它做的都是有导光柱的，这些都是设计的挺好的。行吧，那么接下来的话，咱们就直接倒放，给它安装回去，走。那么这台机器的话，到这里就拆解完毕了。现在的话是工人，一切都很正常。如果有更多想看的，欢迎关注频道。我们下次再见。好，谢谢大家。